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靖筠，今年18岁，身高160公分，体重42公斤。我的梦想呢是当儿童台的大姐姐。接下来呢，我要跳一段《爱的进行曲》，希望大家会喜欢哦。哼啊哼着我最爱唱的旋律，不动心跳的声音。我的歌声搭上金色花香，一个